Hello， 大家好，欢迎收看第235期的亚当球鞋，我是你们的亚当。今天我们一起来聊聊这一双来自阿迪达斯的 BYW Select。本期视频由您的点赞赞助播出。这一双 BYW Select， 很多人都说它是 BYW 3.0， 不过我个人觉得并不是，它更像是一双针对2代进行了一定升级的一个鞋款，在整体的造型方面跟2代也极为相似，中底的缓震材料做出了调整，鞋面的材料也有明显的变化，系带系统方面也进行了一定的升级，但是整体的结构框架跟 BYW X 2.0 是没有什么区别的。而我手上这个配色跟其他配色在细节方面也有些许的不同，在鞋垫上面有着胡椒粉的图案，在鞋舌处也有着魔术贴的设计，可以更换不同的图案，有 MVP、胡椒粉以及阿拉伯数字3这3种不同的图案可以进行更换。从这些图案上面不难看出，这个配色的主人就是胡椒仔胡明轩。拿到这一双鞋之后，我的第一感觉就是它的重量真的不轻，拿在手上就能明显感觉到它的中下部分在重量方面的占比是比较高的，单支42码的重量达到了462克，虽然不是特别的重，但是如果你对于球鞋在重量方面有一定的需求，我觉得这个鞋款就不会是你想要的。球鞋的大底纹路跟之前的 BYW 2.0 没有什么特别大的差距，依旧使用了大面积的人字纹路，加上受力点位置处的类似于等高线的纹路，在抓地力方面的表现还是比较不错的。在干净的场地上面实战，在做一些急停或者变向动作的时候，基本上脚底下不会出现多余的滑动，踩的还是比较实的。而且它在吸灰方面的控制比 2.0 要做得好一些，大底的纹路空隙控制的比较合理，橡胶的材质也并没有什么粘性，整体对于灰尘的敏感度并不是特别高。如果打球的场地上面有灰尘，只需要时不时的用手去擦拭一下鞋底，它的抓地力就能够得到保证。而大底上面这个天足的标志也基本上就是一个名存实亡的东西。相信了解过天足的朋友应该都知道，不管是最早期的天足，还是后面 TS 系列时期的天足，在大底的造型上面都是比较夸张的。而现在的 BYW 这个系列虽然还是带着这一个标志，但是大底的造型是比较平整的，基本上没有什么凹凸不平的感觉，仅只是在主要的受力点位置做出了一点大底纹路上面的变化，这个变化在体感方面真的是感觉不到的。穿在脚上，它的大底就是一个非常平整并且非常普通的大底，并没有什么出彩的地方。但是这一双鞋我还是建议大家只在室内的木地板上面进行使用。球鞋的大底橡胶在硬度计的测试下，不管是内圈的红色橡胶还是外圈的黄色橡胶，硬度都达不到60，所以想着要购买这一双鞋去打外场的朋友们，我建议你们趁早还是打消掉这个念头。在中底方面，与其说是升级，倒不如说是做出了一定的改变。原来的 2.0 在外包的材料方面并没有使用什么科技，而这一双 Select 则把四周的包围材料改为了 Light Strike。在缓震方面的表现，我个人感觉并没有得到明显的提升，毕竟之前的 2.0 在缓震方面本来就处于一个完全够用的水平。我180斤的体重，穿它在单纯用脚后跟着地的时候，也基本上没有什么震脚的感觉。不过这一双 Select 版本在前掌的提升，我感觉还是比较明显的。前掌的重心较为贴地，场地感表现十分出色，并且能够明显的感觉到它在前掌的调教是比较偏韧一些的，在突破发力的过程中，脚底下没有丝毫的泄力感。它的中底龙骨落差控制的也比较合适，并没有明显的前高后低或者前低后高的感觉。但是如果你平常习惯使用前掌去进行跑动，那这一双鞋并不是特别适合你。这一双鞋的鞋头上翘幅度有一点偏低，在单纯使用前脚掌去进行跑动的时候，它的跑动感受并不是特别出色。不过如果你是习惯使用全掌去进行跑动的，那这一双鞋流畅的前后掌过渡你应该会喜欢。而在鞋面方面，它的提升是比较明显的，球鞋的内部填充明显比 2.0 更加的扎实，穿上脚系紧鞋带之后，双脚在鞋内能够得到非常不错的包裹体验。球鞋的鞋楦属于正常宽度的鞋楦，建议正常脚型或者是脚型略宽略窄的朋友去进行选择。但是
高脚背的朋友啊，尽量还是慎选。球鞋的内靴调节范围是比较小的，如果你的脚背比较高的话，压脚背的感觉还是会比较明显一些的，这一点你必须要了解到。之前在 2.0 鞋身上，那内外侧的3条杠在这一双鞋身上变成了动态鞋带孔，拉紧之后，对于球鞋中段的包裹提升是非常明显的。静态包裹十分出色，并且在动态锁定方面也完全没有问题。在变向或者侧向蹬地的时候，脚在鞋内不会出现位移，急停急起的时候也不会出现顶脚趾或者是掉跟的现象。整体在包裹锁定方面虽然有着一定的提升，但是这在它鞋面方面的提升并不是最大的一项。它在鞋面方面提升最大的地方在于它的鞋面强度。鞋面材质从原来比较偏软的针织网布改为了这一种密度更高一些的蜂窝状针织鞋面，硬度高了不少。之前的 2.0 在侧向蹬地的时候总会有那么一点点鞋面兜不住脚的感觉，而在这一双 BYW Select 上面是完全不会出现这一种情况的。在侧向蹬地或者做一些大幅度变向的时候，它的鞋面依旧可以很好的兜住双脚，加上球鞋侧面大面积的中底橡胶上扳，球鞋的侧向支撑完全没有问题，十分出色。而球鞋的整体刚性，阿迪达斯的篮球鞋，我相信大家都不会去担心它在这一方面会出什么问题，对吧？中底内部的高强度 TPU 键让它在中底的刚性以及整体的抗扭性方面都得到了保证，整体强度十分出色，不管做什么动作，脚底下的球鞋都不会出现什么过分的形变，这一点大家可以放心。而在稳定性方面的表现也非常出色，球鞋的大底宽大且平整，在前掌也做出了明显的外扩设计，中底的重心也是比较偏低的，并且它的中底 boost 几乎也进行了全方位的包围，控制住了它中底缓震材料的形变，在稳定性方面的表现十分出色，穿它打球脚底下非常踏实。不过过于宽大的大底导致它在灵活性方面会有些许的损失，如果你追求的是轻质灵活，那这一双鞋肯定不会是你想要的。这一双鞋亚当球鞋主观评级 B+，这一双鞋我觉得是一双介于哈登6和特雷杨2代之间的一个鞋款，它有着跟哈登6代类似的一个稳定性，但是在灵活性方面并没有完全放弃掉，算是在灵活性与稳定性之间找到了一个比较合适的平衡点。它针对 BYW 2.0 的一些不足做出了比较具有针对性的升级，它会更加的全面一些，短板相对来说会更少一些。除了在重量以及耐磨方面确实不太理想之外，在其他各方面的表现都还算是比较不错的。但是在现在的篮球鞋市场上面，一双单支42码、重量在450克以上的篮球鞋，我估计不会有太多的人愿意去选择它。如果后续它的价格能够跟之前的 BYW 2.0 一样降到个400左右，你会不会考虑购买它呢？那如果你想要购买这一双鞋的话，在尺码的选择方面，我平时耐克穿42.5，李宁穿42，这一双鞋我选择42码是比较合适的，你可以适当参考一下。OK， 这就是本期视频的全部内容了。再次感谢大家观看本期的亚当球鞋。亚当球鞋，一切从实战出发。我是亚当。如果你觉得我的视频可以帮助到你，希望你可以关注我，并且顺手给我点一个赞，这就是对我最大的支持了。好了，那我们下期视频再见啦，大家有空来做 ，peace。